大家好，我是行车坊小沈。今天有位车主他跟我说，打方向的时候有时候咯噔咯噔响，我们来检查一下，看是哪里的原因。大家来听一下这个声音，这应该是方向机齿条出了问题了。下面我来检查一下，看是不是方向机的问题。好，我们检查到了方向机齿条有点晃动。现在我们把方向机拆下来分解一下，看是哪里的原因。我们把跟方向机连接部位全部拆开，把方向机的固定螺栓拆开，把方向机拿下来。现在我来动手给大家拆一下。现在我们把这个方向机上盖打开来看看是哪里发出的异响。嚯，发现问题了，这根轴已经漏了，底下这个轴承应该是有问题了，轴承现在转的都非常吃力。现在我们来转一下这个新的，轻松自如。我们可以通过镜头看到这个里边的水锈，导致这个水锈是什么原因呢？它这个口啊，在这个方向机上扣着比较紧，我们在洗车也好，下雨也好，这个水流到这个位置以后流不下去，所以导致了这个轴承严重损坏。所以我们在这个位置打一个洞，让它可以把这个余留的水及时排出来。好，这样可以保护方向机轴承。现在我们把这个新的安装回去。我们把元宝梁往上顶一下，方便固定。现在我们把这个方向管柱跟方向机的连接件安装到位，安装轮胎。好，做一下4轮定位。现在这种异响已经消失了。造成这个方向机出现这种异响的主要原因是那个方向机管柱上面有一个防尘套没有设计流水眼，导致这个洗车的水也好，或者是下雨的水也好，流到那个防尘套以后堆积在那里，把轴承给锈到了，所以导致的这种后果。本期节目到此就结束了，大家有什么问题和建议，在屏幕下方留言，咱们下期再见。